据环球时报近日报道，美国山姆在中国的门店下架中国新疆产品，引发广大中国人的愤怒。有多地中国人排队取消山姆会员卡，从现场视频看，排队退卡的人密密麻麻，队伍一眼望不到头。山姆风波持续至今。日前，据大量网友反映，在山姆会员商店 APP 搜索栏打出新疆两字后，即出现新疆哈密瓜、新疆和田红枣、新疆杏、新疆葡萄干等多个含新疆的关键词供选择，但真正点击搜索新疆后，却得到抱歉，没有找到相关产品的结果。对于这一情况，有网友要求山姆会员店进行解释。不少网友质疑沃尔玛和山姆会员商店是否下架全部新疆产品。24日，山姆新疆词条登上热搜，官方始终没有给予正面回应。除了山姆之外，英特尔也因发表一些涉疆言论惹众怒。23日，英特尔中国在社交媒体上就其涉疆言论发表公开声明，称对中国深怀敬意，对于此事引起诸多的疑问和顾虑深表遗憾。中国外交部发言人赵立坚对其声明表示，希望有关企业尊重事实，明辨是非，希望明白有关新疆地区强迫劳动的说法完全是美国反华势力炮制的谎言。